理想车友们应该都遇到了同样的问题，就是每次家人朋友上下车都会大力关车门，而且声音还非常大。由于原车4个车门锁都是裸露在外的原生钢，车窗很容易松动发出异响，造成零部件的损坏，车门锁还会生锈。我们来给它安排这款软硅胶保护垫，柔软材质，反复扭曲也不会变形。原车开模设计，撕开背胶直接贴合在门锁上即可，上车效果非常贴合，并且严丝合缝。它不仅能够防尘防锈，在关车门时震动声也被减轻了，外观也很时尚。需要的车友可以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。